要松开拧紧螺丝，然后松开两个梅花扳手，首先我们松开这个拧紧螺丝，因为它出厂的时候已经是拧紧的状态，那么我们可以用螺丝刀用力的找一个锤子或者是螺丝和螺丝刀可以相互配合使用，把这个松紧，往下把它松紧之后，然后再拧开这两个梅花扳手，升起，先升起一边，然后升另外一边，最后我们把这个紧箍螺丝把它拧紧，还是如果没有专用的工具的话，我们可以用螺丝刀继续把它拧紧。首先我们先说明一下它的宽度，它的宽度是怎么调节的。这里有一个梅花的那个扳手，这边也有一个，一共有两个，然后我们同时松开两个梅花扳手，然后从里可以往里面推，或者是往外拉，都是可以的。这样就可以增加它的带子的可以长度。